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布莱恩。今天又来玩《萨尔达传说》，我们现在要来挑战的是一盖队的基地。一盖队的基地，来跟着我们闯一下一盖队的基地。好，一开始的时候先到这边，有一个人被关在这里，巴勒塔。他说，这里的人都很喜欢吃香蕉。要注意哦，非常的热爱香蕉，所以啊，要打败一盖队的话，就要用香蕉来搞定他们，不然的话，永远打不赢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把我们的香蕉先拿出来，拿2颗香蕉来试试看。好，先丢在这里，看一下，好，先躲旁边。看看能不能骗到一盖队，看一下一盖队在哪里。哎呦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呦，一盖队来了！哎呦，不会看到我吧？不会看到我吧？应该不会看到我吧？完蛋完蛋完蛋啦！哇靠，还闹人哦！哇，完蛋完蛋完蛋！一盖队的都被他闹人闹过来了。这下完蛋，这下完蛋啊！一刀就死啊！如果啊，你让他绕到人以后，这个一盖队非常的强，根本打不赢啊！哦，这里面一盖队的基地啊，至少有六七只哦，六七只，只要随时有一只，你让他发现的话，那你大概就完蛋了。好。那我先介绍一下，好，第一个地方我们就放在这里，放在这里放3颗香蕉，然后呢，好，我们躲在这个石柱后面，慢慢的偷看。那这时候换了一个回旋镖，比较轻的回旋镖，动作比较快一点。哦吼吼吼！好，一盖队被香蕉给骗走了，赶快趁这时候给他2刀。哼哼哼，好，杀了那一只以后，第二只放在这里，我觉得放这里是不错的点。好，我们就把香蕉拿出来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好，乱丢，好，丢在这里。啊，丢在这里的时候，记得啊，用口哨，吹口哨，对对对对对，把它叫过来，不然它都不会动哦。这个家伙，你不给它吹口哨，它根本就不会动。好，赶快，赶快啊！赶快去捡香蕉。就这时候，砍死他！我这家伙太强了，你如果跟他正面攻击的话，根本就是没有赢的份呐。好好好，让我先捡一个宝箱一下，看一下这宝箱里面装的是什么。哎呦，蓝宝石啊！嘿嘿嘿，不要乱爬，不要乱爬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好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右手边呢，大概有4到5个一盖队。那我先教大家走右手边这里。好，这里有一只，有没有看到？有一只，哎呦，它走过来了，小心一点。不过它不会走到这里来，先躲到旁边去。站在这里，好，趁它走过去的时候，赶快。溜过来这里，溜过来过来过来，哎呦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再等一下再等一下再等一下，再让他再跑一下，好，好，好，他过去了，过去了，赶快，我准备要拿我的香蕉出来了。我是很紧张哎，只要一盖队一看到你哦，他马上就变成大只的一盖队，很恐怖的。根本就是没有赢的份呐、对，一盖队超恐怖的，一盖队超恐怖的。如果你自己跟他正面攻击的话，根本是每一次都死啊！而且这里不能储存哦。好，好，跑过来了，跑过来了。我们跑到这个石头后面。好，这时候啊，准备好，
我们的香蕉，嘿嘿，香蕉是打败一盖队的万能武器啊！快，大剑香蕉准备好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全部都给你啦！好，放下去。再来一次，一个，两个，三个，好好丢的丢的丢，哎，五、哦，哦吼，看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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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、哦、小心小心小心，不要被其他一盖队看到。好，趁这时候砍爆他，有没有？就是这么简单，打败一盖队就是这么简单。好了。其他的几只就交给你们自己来看咯，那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